太阳也出来了。你这儿腾起个啥子？我在想看吃个啥子饭呀？我想吃个米汤，可以吃不了。做点那稀饭嘛，还是打个面片儿得头嘛。你怕烧两碗大面片吃发嘴了是不是啊？嗯。我来掺然后呢，水。我总感觉得这股一弹怪不舒服。来，我给你洗一下嘛。你看，只是说个话，来洗一下嘛。妈，给你洗一下，你想多美哟！是你自己说的呀，我可没想，我连想都不敢想。没得来想哦，搞快些传火哟！我这饭你传火，听到没有？我不想传火。饭香不香就看火烧得旺不旺。把米打进去。这行家的人没生病，你敢吗？所以你现在我跟你讲，行家不起来，听到没有？所以你能体贴啊，有钱回来给我做饭去呢？压垮的。我还不得200个跟前压垮了，是不是？嘿，要来我把这个南瓜来整起嘿，这两个南瓜在口上可以不啦？可以，整2个就可以了。弄解哟。哎呦，一顿整完吃完了，再整2个粽子嘛。这个南瓜好小哦，娘过来。1杯南瓜呀。我在锅里把蒸，晓得这把子摆那么大哟。在炉子上蒸锅也得蒸。切不切了？不切，就一个个的整个的切。我们2个1人1个。要弄起打2个粽子，2个粽子都切够了，还有这2个就切够了。切和面，倒点面粉进去。够了。哎呦娘啊！加点水，吃这个面片子面再硬点点儿，这叫面就揉得好。面要揉得好嘛，就不沾盆子。大晚上的给我做稀饭去。你要吃稀饭呀？片片吃大些，我喜欢吃大面片。来，给我整点嘛。还是揉的可以，这个面。大片的。你整那么大，是去开馆子没要赔钱？那么就少给他整一片了。哦，再，你把那个姜切成丝丝。啊，你不是不爱切姜吗？那个酸子的挂好切。那个泡姜我就很爱吃。你手准备吃饭。嫩姜，有点苦辣子，切成丝丝给它。哎呀，这次这个感冒把我整好久哦。我去看看南瓜好没有嘿。切饭。我把这个生姜拌一下。大哥么子切饭要切那个面筋的。把生姜也得撒2颗鸡精拌一下。像炒面片这样了。我们昨晚回来把绳子套到，一会儿把下雨把干手找来，睡瞌睡就到1点钟了。大哥你等下，大哥。国家动手，丰衣足食。他每次做个桌子，都爱把个腿插到个凳子上。无处可放啊腿。我来给你做这个。你说嘛，你大个子的，你说话对我声音小点点。我大哥不是啥子。我剥不来这个啊。一波油流出来了。每次吃稀饭我就要吃这个咸鸭蛋，香得很，油油的。我要丢在里头。之前买了咸蛋他们回来，有些咸蛋发苦，我就没吃。这个也没那么咸。这个味道也还可以，这个咸蛋的味道可以。爽。
这姜丝是你洗克是不的？外面的都是说洗克是不？普通话洗克洗包。要蛋黄刷沙拉。这个才好吃，大哥。不要。真的啊？一般我晓得，10块啊。我晓得，是晓得蛮多的。里头那个挖的。啊。哦，这个皮皮有法吃啊？好吃吗？好吃。这个嘛，不是，香得很呀。好吃。不是，我看要没把那个吃得到吧？好吃就吃得到。好吃，比那个好吃。嗯，好吃。里头还有肉，还有板栗很，好高价的。是啊，我就没吃饱的，我来吃一个。你们俩准备切不得的，才切那点点。你看我才切2碗3碗了。你做起行家了，切起行家了。切个粽子，切半块南瓜，切个咸蛋，切卤鸡爪子。这还1碗，多切个。我不切了。这个鸡爪好吃。它的硬度在哪？蒜蓉。它硬度都不是，它不脆。它脆不融。融起那个鸡爪好嫩，这样烂的。慢慢吃，先切点不管，回去得洗碗。好吧，好的，明天吃可不了。这个马上吃的。